闭上眼睛，可以了吗？还没好吗？汉斯眼看王冠大了，也许是担心礼物不够满意，他立刻转身再去寻找。什么鬼东西！汉斯真讨厌！汉斯还没回来呢，玛格丽特听到了偶像的声音，是那个王子来山里狩猎了。汉斯又屁颠屁颠地跟在爱人身后，玛格丽特迅速爬上树梢，看着英俊的王子说道：王子多神气，瞧你汉斯可差远了啊！干嘛又拿我跟王子比？你倒是说说，究竟什么时候嫁给我？真不害臊，谁嫁给你这种人啊？多英俊啊！玛格丽特在陶醉中掉下树枝，幸好汉斯及时拉住她，虽然很重，但他从来不说爱人需要减肥。